用少许盐和料酒将鱼头腌制5分钟。锅中倒入红剁椒、豆瓣酱、豆豉炒香。盛入碗中备用。碗底铺上姜片和葱段，将鱼头盖上。将炒好的剁椒酱均匀铺在鱼头上。移入蒸锅，沸水煮8分钟。撒上葱花，淋上热油即可。超级美味哦，一起来尝试下吧。